顶礼啊，就是第9个尊者是顶礼圣者巴古拉，居于别居卢主中，900大阿罗汉绕，双手护我土宝所，加持上是救主是加持佛法变形身。那么这样的就是这个呢，就我们要这个顶礼尊者就是巴格拉尊者啊，就是巴格拉。那么他呢就是居住在这个白居卢州，有900个阿罗汉就是这个围绕着这个他就是眷属是有这样的。然后双树呢，就是这个复活着什么呢？就是土宝树，就是也叫做玉树，就是这样的。那么就是它呢，就是也是刚才我所讲的一样的，就是具有特别大的这个福报的，就是像这个黄财神一样的，就是本来也是它那个土宝树的话，那就是它是一种这个财富的这种象征啊，就是谁这个本尊当中的一般这个黄财神，就是很多的这个黄财神呢，就是在书上的标志呢也有这个。那么这个巴古罗尊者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波居罗啊，就是波居罗，就是我们这个弥陀经当中什么这个波居罗啊、优婆塞啊，就是这个是好像以前呢就是。包括在那个乾隆这个议题当中的是，就是一直说是巴格拉，就是我也以前就是照的，就一直没有照到，就是但这个以后呢，就可以在这个我们译文当中的话呢，也可以用这个波居罗啊，就是波居罗，波居罗呢就像我刚才讲弥陀经啊，就是我们可能很多人经常念，但是呢一直不知道就是这个尊者是到底是谁，就是那么这个尊者呢，实际上是他的这个一些事迹啊，就是他的一些事迹呢，就是在毗拉耶经当中也是有的，就是他是释迦牟尼佛还没有来到这个世间的，大概是这个70年之前的时候呢，就是他的就是生在一个这个婆罗门家的，就是这样的。那么他呢，是这个他的这个父亲死了以后呢，就是他就自己啊，就是先就是慢慢就是流浪到就是各个地方去，就是后来呢，就是他在一个山里面就是开始自己这个苦行修行，就是一个叫做顿日山什么，顿日山就是不断的这个修行。然后呢，就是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呢，就是他就后来的时候呢，就穿着这个树皮，就是其实巴格拉呢就是树皮，就是树皮衣者，就是穿那个树皮的衣服的这样的尊者叫做是就是波居罗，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波居罗是他是好像是应该是就是波居罗的话的是好像在仙语经里面就是这样的是重庆的意思，就是重庆，但是他这个在毗拉耶的这个药师就是那个就是毗拉耶药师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是这样的。后来呢，就是他在这个山上这样修行，山上修行的时候，山下呢。这个富拉罗尊者呢，就是当时这个修一个非常大的殿堂，就是然后呢迎请释迦牟尼佛和他的这个眷属，就是然后这个地方呢就比较远，就是当时世尊和他的眷属呢，就是通过神通就是空中飞过来，然后刚才那个巴古罗尊者呢，就是在山上这个修行的时候，他就发现了，他那个时候都是已经这个100多岁了，就是100多岁了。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身上这个发现，就是他呢，就是看见就是释迦牟尼佛眷属的这个神奇无比的信心。但是他如果坐落下来的话呢，好像是这个时候就是说他们下面的这个金堂这个开光啊、加持啊，完了以后可能圣宗都已经回去了，来不及了。咱们这个时候呢，就是他对他就是这个师尊和这个教法升起无比的这个信心，就是他来不及坐落的话呢，他只有这个很高的这个山上呢，就是开始这个跳下来。跳下来的时候呢，就是佛陀就是用他的这个神通呢，就是把他接住了，就是没有就是让他这摔死，而且呢，就是他得到这个僧众的这个行业当中之后的话呢，就是跟他进行这个传输。短短的时间当中呢，就是他就不断的这个修持啊，获得这个阿罗汉果位。所以呢，在佛陀的这个眷属当中的话，他是这个心界第一，就是他的处理性非常的强烈。就是后来的话呢，他的这个戒心呢，就是他的这种无心就是相当高的。那么这个是，也就是说，这个他前世的出家和这个得阿罗汉果位的一些因缘呢，就是在毗拉耶经当中是有明显这个记载的。然后还有这个佛法藏这个因缘传呢，就是佛法藏因缘传当中的话呢，就是他的一些其他的一些这个生平吧，也就是说他呢实际上是这个160岁，就是活了相关的一些这个传记当中说是他活了160岁，但是160岁的话，那就是非常健康的，从来没有生过一次的病，就是就非常健康，不像我们有些个别的道友一样的，一会儿
感冒，一会儿头痛，一会儿这个拉肚子，一会儿心情不好，就是每天都是今天不病，明天那个病，就是一直是，就是可能心情好一点，身体好一点的时间一天都没有的，就这样啊。这个阿罗汉尊者就是这个尊者，就是不拘罗尊者的话，那就是他一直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健康。那么他的这个健康的这个主要的因缘呢，就是我刚才讲的，就是说是这个就是《护法藏因缘传》当中呢，就是有的，就是他是什么样的呢？就是《护法藏因缘》当中，就是说是他这个以前呢，就是本来是就是变成一个特别贫穷的人，后来呢，就是他就是通过一个机会的话呢，就是有一些这个药物啊，那么这个药物呢，就是对这个僧众就是进行这个供养，以这个供养的话呢，那么就是不断就是他在这个不同的这个时代当中的话呢，不单是就是他就是没有这个生病，而且他的这个身体呢，就是从来都是没有给这个各种这个违缘就是损害，就是也就是说呢，他是有这样的这个说法，就是说是这个传当中的这样呢，就是他是。他可能那个就是因为我刚才前面讲的是他这个父亲就是死了以后变成牛郎者嘛，那这个之前他刚刚这个生下来以后的话，那就是他当时这个有两种说法，就是首先我讲的第一个这个说法的话呢，他刚刚生下来了以后呢，就是他不久就是他的母亲死了，母亲死了以后呢，就是他另外有一个这个就是就是他那个什么就是父亲呢就是娶了另外一个这个妻子啊，就是他的这个叫什么继母吧，是吧？这个继母呢，就养着他，但是继母特别讨厌他，就是继母特别讨厌他。有一次的话呢，就是好像他在这个烧什么火，烧火的时候呢，就他烧饼吧，就烧饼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孩子过来，就是他想吃饼，就是这个时候呢，他那个继母特别生气，就是把他就是埋在那个火炭里面，就是然后用这个煤炭呢，就是把他就是扶起来。后来就是父亲呢一直找不到，就是到处都喊的时候呢，在火坑里面就有这个声音，就是然后呢就出来了，就是他就身体就是没有什么事，就是这次呢就是没有事到。后来有一次的话呢，就是好像也是在这个他的这个继母呢就是煮什么肉还是什么的，就是这个时候呢这个孩子呢就是又来就是要肉，就是然后呢他又特别生气，就是马上把他的身体就是放在这个锅里面就是煮，然后呢这个父亲呢就是一会儿就是有这个喊他的时候呢，就是实在找不到，最后在锅里面就是听到声音，然后打开一看的时候呢，就是原来孩子呢在这里面就是也没有这个事。有一次呢，就是这个他的继母过河的时候啊，这孩子呢就是也跟着就是他来了，就然后呢，就是他又特别生气，就是把他扔在这个河里面，就是这次扔在河里的时候呢，就是好像那个就是把他这个就冲下去了，就是最后的是一个大鱼就是吃了，就是大鱼吃了，然后大鱼吃了的话呢，就是有一个渔夫呢，就是把这个就是钓了那个鱼，就是他在这个肚子里面，后来在市场上卖的时候呢，他父亲刚好也是到那里去卖鱼的时候呢，就是他已经这个从中已经就可能那个鱼特别大吧，就是那个时候呢，就是过了这个一天以后的话呢，就是他这个鱼的这个肚子一打开的时候呢，原来也是他的孩子在里面，就是也是这样，但是这个好像跟那个《咸鱼记》里面讲的这个双重尊者的故事呢，有一点点不相同的，就是可能你们都记得吧，就是双重尊者也是双重，其实这个双重和波居罗呢，是一个意思，韩文当中造的话呢，是一个意思，这个双重就是那个重新尊者，就不是双重重新尊者。那么重新尊者他是那个就《咸鱼记》里面讲的是什么？就是有一个孩子那个降生以后呢，就是他们这个家人就是特别欢喜，就是满月的时候呢，就是举行一些这个活动，然后呢就是大家在一个河边呢就是举行仪式，就是你抱一下我抱一下，结果不小心呢就掉到这个河里面去，然后河的下岸呢就是有这个有一个渔夫呢就是在捕鱼的过程当中就是得到，后来呢就是在鱼的肚子里面有这个孩子的时候呢，上面就是刚好就是掉了这个孩子，下面就是得到的时候呢，下面说是我们的孩子，上面说是我们的孩子，然后呢，这两者就是开始这个打官司，就是后来这个国王呢，就是说是这是两家就是共同这个抚养，就因为国王呢，就是后来就是也就从道理上讲的话，那就是也可能他就是已经这个有这样的这个辗转的这个历史吧，就是所以后来呢好像就是他就是他长大之后的话呢，就开始这
个出家，就是开始这个出家的话呢，那么就是后来就是获得阿罗汉果位。然后中间是问这个为什么是这个重新呢？就是在鱼的肚子里面的是不死，而且呢，就是他这么快的时间当中获得这个阿罗汉的果位呢，就佛陀就是说过，就是说是因为他曾经呢就是皈依三宝，并且呢就是受持不杀生的戒的，以这个功德的话呢，他生生世世的比别人也是不杀生，就是怎么样杀害他的话呢不杀生，好像他那个故事的侧重点呢就是稍微有点不同，但不管怎么样呢，实际上是不杀生或者是供养药就是供养药物的话呢，那么就是生生世世呢就是自己这个身体健康无比呢，尤其是这个就是怎么讲就是在我们这个现在的有些人的话呢，的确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他的这个身体呢，就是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个免疫力很强就是好像一般的病的是根本不会就是抗入里面的，就是有这样的，这说明呢我们可能前世就是做的这个善事就是多一点，就是不知道有没有福报，就是供养这个生种药物就这些有没有都不知道，但是有些的话呢，就身体这个特别差，就是这种的话呢，可能不仅是我们就是没有这个做善事，就是甚至的话呢，我们害了很多人的这个身体殴打或者是打骂等等等等这样的，就是所以呢就是我们这个无缘无故比别人就是弄死比别人就是殴打，就是这些都是有因缘的，所以我们这个世界呢。你要动到就是释迦牟尼佛最深层的这种道理，就是发耀的话呢，就是这个因缘法。其实佛教徒还是在很多这个因缘这个道理呢，就是非常明白的。这样的这种道理呢，在我们实践当中呢，就是也是特别就是重要。如果你不懂这样的这个因缘的话呢，就是可能生在这个人世间的话呢，就是在生活就是觉得是很不就公平就是处处都是遇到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违缘。所以现在很多人呢，好像对这个前世和对来世呢，就是不重视，就是非常关心今世。但是今世的很多问题呢，就是他也自己搞不明白。就是有时候的话呢，包括我们有些佛教徒的话呢，就是经常说是我一辈子做善事的，为什么是我遇到这样呢？就这个问题呢，就是比较说的比较多的。但是这个我们只承认，就是这一个短短的时间的话，其实也并不是我们人呢，就是既要承认昨天，也要承认明天。那么我们今天虽然做善事，但是呢，你今天的善事不一定今天全部能这个成熟就是包括你一个学生就是今天你学的特别特别的认真，你特别特别的听话，但是呢，你这个前天就是做的这个坏事的话呢，很有可能就是今天我特别听话，就是在老师面前一点坏事都是没有做，但是呢，因为我前天就是偷东西的话呢，今天我发现的时候呢，老师让我就是这个站起来开始就是打你的时候呢，我说我今天很听话，你怎么很打我我从早上到现在都是根本没有做任何坏事，我乖乖的在这里做作业的话呢，那就可能会并不是你因为今天就是这个做好事打你的，就是你打你的这个原因呢，你前2天不是偷这个别人家的这个圆珠笔就是所以说你看。等等等，就是所以呢，就是我们要这个祈祷尊者的时候呢，应该是有这样的一种这个加持就是加持。